他还跟李某某合作，那我不卖了。我操，都是各种头部超大的网红，好多人要抢卖他这个东西，都知道好卖，买过的都知道它应该有多好吃了，酥脆可口，不费牙，每一口吃下去都是牛肉油脂的香气，嚼着3口以上，基本上你都会想着说要主动喝点8+1，而且不是油炸出来，是烘烤出来的，非常的好吃。每100克的蛋白含量高达72.6，所以健身人群也可以选它，特别是它这个肥边儿，就这种带肥边儿的，你听一下声音，它不是那种特费牙那种，它真的是越嚼越香。所有的牛肉干你看到的都是我们现场看到的牛，它那个叫牛脆脆基地，每一头生活无忧的那个牛，每天晒太阳、吃牧草、听虫鸣，最后全在这儿。哎，所有人都是说买了打开就炫完了，本来只是想吃块牛肉干尝一尝，这变成了一道菜，你懂吗？这一打开每次是。